而且略有抄袭的行为之类的，不一定。但这类书值不值得鼓励呢？它值得鼓励。但如果它是华文书的话，我不是责任编辑，那我就很难去跟作者讲说，那这本书应该怎么修正？有时候私底下还是会聊一下。不过回头来讲，这样的立场模糊是我刻意的模糊化的结果。但最终的目的就希望能有更多人阅读，然后阅读人能够进行创作，就这个立场。那到后来有一个场域的纷乱与缺乏，这就比较无能为力，但也不尽然是无能为力的状况。所以场域的纷乱与缺乏，就是我们现在在哪里看推理故事，还是单行本的小说，还是书店？有电子书进来，然后大陆也有电子书，也有盗版的啦，然后正版的啦，看你要不要花钱去买的啦，这些，那以前有朋友抱怨说，没有推理杂志的，没有可以发表的平台。林林总总加起来，这个场域的纷乱跟缺乏是，它的纷乱跟缺乏是现况，可是没有人把它拨乱反正，没有人去找到一条可行的方向。最近出版业界闹得沸沸扬扬的一件事情，就是到底我们图书要不要统一定价制度啊？一本书不要再拨开7、9折，那我家旁边的书店9折就不想买了，他们就要喝西北风了，而且他喝西北风还喝非常兴奋，因为我会进去他书店翻一翻书，然后直接拿手机在他面前下拨开订单，多残忍！那这个残忍呢，也不是1天2天造成的，当你开始谈及商业买卖谈及折扣的时候，买多还有coupon可以送，有的没有的，它是一个在现阶段全世界的商业行为当中，一个我真的促销购买的一种手段。但这手段是在于购买，它并没有在往前推。你书买回去会读，所以是很多人常问我，包括我家人问说，买屋子的书你在读了几本？我后来都会读，这什么时候读的问题。但是会不会读跟你要选哪一本，跟你有没有错过哪一本？回到我刚刚一开始有讲到的，读者怎么知道收到这个资讯，跟他的花费，一本书定价380，这我在其他场合讲过了，380，为什么380？到了国外7、9折变300块，200多一点点300就可以了，其他300出头就比较难。所以这样子的书籍或者说阅读的取向，都是别人告诉你的，都没有经过你自己的判断。有了你的判断讲书名啊、封面啊、设计啊、排版啊，很多细节的部分。但如果你就是没碰到这个部分，怎么自己判断？没有。所以没有判断的时候，这样场域需不需要给阅读更友善的空间、更友善的管道，让你接触到这一本书呢？或许评论性方式，或许读者要的是开箱的。读了一本小说好不好看？但是好不好看呢？你的立场或者说你提出来的趣味，尤其在推理小说里面，或者说很好看的原因是因为那个凶手是谁，我一直没猜到，那爆了你不行的。所以这样的一个网络场域的纷乱与缺乏，或许现在可以用网络，就后面讲到的网络时代的现象，网络开始兴起了。过去呢可能是个人部落格，可能是网站讨论区，现在是脸书社团，但是慢慢把这些力量给群聚起来之后。每个人都是读者，每个人都是评论，每个人都可以带来有评论的效应。而这评论效应只欠缺于到底大家怎么想象评论这件事情，还只是它是单纯的心得分享而已。因为慢慢它不是那种我们在看吸尘器，吸力到底好不好，那个到底是集成带的还是集成盒，然后到底是那种可以出声的还是不能出声的，它不是那么功能性的。当你读了一本小说觉得很好看。另外一个就是我告诉你，读了3页就读不下去了，怎么办？他们要怎么沟通，怎么去理解，跟怎么去解决阅读上面的困难。而且阅读上面困难，我常常以为是，因为现在会在侦探书带活动、带读书会，我会看到说，其实一本书不会只读到这一层，往往也是我一本书会有机会放在读第2次、第3次，或者是读了这个作家另外一本作品，或是同类型的警察小说，我会想到横山救不怎么写。玉田哲也怎么写，全部都融在一起的时候，当我是读者，我会这样想；可当我是评论者的时候，我还会想到有读者这么阅读的经验里头，我想把它全部勾在一起，尽可能的勾起他们对于阅读这本书的兴趣。这就是我在推理评论或者说读阅读评论当中，想找到一个新的平衡点对的东西。
而评论点可能性呢，最后就有提到一下，右下角是即将开奖的第4届导演高书最高奖。现在全球华文的可以出版阅读现况跟方向协会，刚讲那个数字年份，2008年是台湾书市，对，算几乎是整体书市，也包括翻译，也包括推理最好的年代。这个年代，我不希望它一去不复返。不过这也不是只有台湾的问题，日本衰退很严重，美国、英国也还不到苦不堪言，但是他们现在担忧的是排行榜上面老面孔，新面孔在哪？新面孔在 Kindle 的版本上，因为你用很便宜的代价，有人就直接给到5颗星。那到底有没有好到说可以出纸本版，或者说它的纸本的，包括纸本印刷、纸本要流通、纸本要进入到书店贩售等等，这中间的成本代价是相对高的。而至少从评论的观点来看，它变得有2个世界。这个世界是一个你要用比较高的费用去取得的时候，我宁可看老作家熟悉的，不太会出错的。便宜的世界里头，我可以容许去尝试一些新的、不一样的、新鲜的。但新鲜的要我花高的代价去买，新鲜的还有其他替代品。那卖比较贵的书的这些作家，有像比如说 Stephen King， 他也会偶尔会跑出来写一本 Kindle 的电子书的时候，电子书大卖啊，但他还是会回去写纸本书的事情，因为毕竟纸本书卖，应该说你能卖纸本书，电子书也就能卖。可是反过来，现在还不是一个均衡的关系，还不是说我只要出电子书就好。但我们虽然会听到有一些电子书卖得很好，然后回过头来卖纸本书卖不错，像羊毛记这样的多款小说。但其实，在推理上面的话，或者说以全球华文的阅读跟出版状况来讲，电子书算是一个新鲜的玩意儿，但是整体书市还在往下滑。这下滑呢，有几个我想可能的原因啊，这个原因也是可能的方向跟机会。行动载具、网络的发达，它改变了现代人的生活习惯，这是非常明确的。这不用靠什么大数据啊，不用去靠新闻告诉我，你只要看每天你手机上面你粘在手机的时间有多长，你手机需要充几次电，跟你手机的电池电量越来越，总之这些事情都可以去理解到那个地方改变。改变之后，你舍弃了阅读，舍弃了对于出版品的需求。过去有音乐界进入到数位音乐的改变，有报纸从纸本变成电子化的改变，似乎新的冲击就在出版这块。过去我们信任出版品有一个很大的来源在于，当然我觉得这中间有一些习惯使然，读纸本书，进入到书店取得资讯，相信一本书告诉你的事情是真的、实用的、完整的。可是当你发现你在发脸书，你在发任何讯息，发不到几个字就把它挨出去；你在发 Line， 在看别的讯息的时候，在看 YouTube， 只要超过1分30秒就看不下去了。小说小说等于是你用比过去更大的勇气去决定你要看什么。这个勇气不是真的决定了，而是你潜意识当中的反应。变成说我进到书店之后，我就要翻那么多书，我就要去决定，用那么长的时间去决定的时候，这一连串的也包括像我评论啊，这是一个新的趋势。过去呢会讲，那个麻烦写2000字的稿，现在告诉你说，麻烦200字的推荐，读者也读不下去，不能读不下去，他们会考量什么？你放在那个网络书店啊，你短短一句话就好了，你看太长拉太久，读者读不下去，完全是一个现代生活习惯的变化所带来的轻薄短小、简约的。面对到困境是小说好像不能做，但我说的机会在这里，看似不能，有没有人做得到？或许做到的人，他就完全打开这个机会。接着跟朋友聊，我们聊到了一些想法，保留智慧感情这边就不讲。不过的确，我们在手机的阅读，在过去台湾其实错失了几个时机。包括像日本在红的手机小说的时候，台湾那时候荧幕还小小的，不是像我看到那种4
寸、5寸、6寸更大的，拿菜单讲电话那个大的平板，可以很愉快的阅读。过去还是单色的哈，日本是那种还是单色手机的时候，它折叠式的，上面荧幕很大，日文笔画又少，所以它的手机小说是很流行的。那你如果各位有去过日本的话，日本在电车上面不能讲电话，就你只能阅读，然后你还可以看手机，所以手机小说那种非常风行。它完全不行哦，它那个不行是那个字密密麻麻小小的，然后看最清楚的是句点跟上下引号。那读起来是字不方便，你连传个简讯几句话就想打发掉，几个字就想打发掉的时候，就没有那个阅读习惯。但那个阅读习惯在日本好像就是你可以从读手机。读过去折叠式的手机，进入到读现在智能 smartphone 的时候，这个习惯还过来了。那台湾的话是，我现在我看越来越多哈，就是这不能算是年龄歧视，但是有很多拿着平板走在捷运的电梯，啊一边看大陆剧的行业越来越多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就我最近一直遇到这种，然后你从他旁边走过去的时候，你看他们就把那个iPad 给撞飞掉，看电视剧，然后我每次那个在捷运上面的屏幕很厚，看电视就被吃掉，看电视剧啊，然后玩 game 啊，传简讯啊，所以我在做捷运的时候的一个新的生活运动或是看书，就看大家在用手机做什么事，看他用手机。但如果这部分是能够转变，所谓的转变是，并不是硬要去把它从那边凹回来，而是我顺势而为。现在的生活当中形态已经改变的时候，那有什么东西是顺的让他们愿意去阅读？其中，刚刚前面提到的《控制》这部小说，我觉得隐隐约约觉得它好像就是这个第二。为什么？其实以西方来说，女性小说或是阅读小说是以女性为主的那个状态是没什么变化。可是呢，当你的枕边人，你的太太失踪之后，后面所造成的影响，老公变健谈，但老公才是实际的受害者。那太太又出来装乖装可怜、装无辜的时候，这个恐惧突然变成连男性都会怕。然后女性在看这种小说的时候，是会得到一些生活上的解脱。这是在我刚刚讲使用手机，或是因为生活形态上面改变所无法给予你的一个情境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现在因为手机网络的发达，我会固着在某一个生活形态上面，反而要有这些脱离这个生活形态的作品，小说可能就是阅读。哪怕这个小说你还是在手机上读，你还是用电子书读，你还是用其他方式去读，就方便的方式去读，可能都比原先用纸本作为媒介的时候接触到更多读者，这是好事。但是好事如何要让你的作品进入到这些人所面临的世界生活之后，那或许也是在评论创作这一环比较能够结合起来，然后找出新的可能机会的方向。那今天大致就介绍到这边，最后留个时间给大家问，让大家讨论。